罗青1961年出生于北京，中国内地节目主持人，因为形象十分周正，所以被分到主持新闻联播节目。罗青的主持风格大气，是央视最受欢迎的主持人之一，凭着较好的职业素养做到了主持生涯零失误的好成绩。他对工作认真负责，一丝不苟，职业生涯经历3000多次大大小小的主持，创造了25年无差错播报的好成绩。面对着事业成功、家庭幸福的时刻，还有一个中国人标准的三口之家，妻子刘继红曾是他的校友，儿子罗书童，可是罗京却突然病倒。2008年，罗京被诊断为淋巴癌，不得不暂停工作，接受造血干细胞手术和化疗。但令人遗憾的是，在饱受病痛之后的罗京仍旧未能痊愈，于2009年6月5日因病去世，享年48岁。在6月11日上午，罗京追悼会在八宝山举行，万名群众自发前来送别，场面十分感人。罗京的家人、同事和各界名人也纷纷前来送别。同事李瑞英悲痛万分，在别人搀扶下参加葬礼。白岩松参加葬礼心情沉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除了播音界同行、春晚常客冯巩和蔡明，也都前去参加了罗京的追悼会。他生前人缘可见一斑，这一噩耗让无数人痛心。罗京去世后被安葬在了北京万佛华侨陵园，万佛园位于北京门头沟区永定镇，风景秀丽，墓碑上可以清楚地看到有一只话筒。罗京后是一座口字形的石碑，表达了罗京对生前所从事的播音事业的热爱。罗京的墓地上有一座铜像，雕像下刻录了他在业界获得的荣誉。